红海紧张局势未歇，也门胡塞组织又朝一艘商船发动攻击，是去年12月以来首度在针对红海船只的攻击行动。同时，胡塞也宣布朝以色列发射飞弹和无人机。وذلك بزورقين مسيرين و5 صواريخ باليستية ومجنحة و3 طائرات مسيرة إصابة السفينة إصابة مباشرة وتسرب المياه إليها وهي الآن معرضة للغرق。所幸商船全数22名船员都及时获救，有船员便回忆当时情况，指出一开始是快艇的武装分子发动袭击，导致船体进水，接着才开始发射飞弹。而事发后，以色列随即对也门多座港口以及发电厂进行空袭，使得红海航运安全时隔好几个月再度亮起红灯。在和胡塞组织交火的同时，以色列近日也再度空袭黎巴嫩南部，升级军事行动。为此，美国正派出特使巴瑞克与黎巴嫩总统会面，讨论要求黎巴嫩真主党解除武装的议题。Israel wants peace with Lebanon. They do. How to get there is a challenge. Hezbollah is a political party. It also has a militant aspect to it. 近几个月以来，真主党持续受到黎巴嫩国内与华府的压力，要求他们彻底放弃持有武器。而消息人士透露，真主党确实考虑缩减武器库，但不会全面解除武装。因此，黎巴嫩官员认为，以色列最近的军事升级是在向真主党加强施压。寰宇新闻黄瑜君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